在街上遇见了个要饭的算卦先生，一碗饭下肚，先生说：“你有奉命。”我觉得先生即便为3斗米折腰，也折得太过了些。毕竟我只是个卖豆腐的，谁知道后来我竟真的做了皇后。我是西巷上一户卖豆腐人家的女儿，平生做过最大的梦，不过是那些状元郎、探花郎从街上打马而过时，能和我打个对眼。我娘总盘算着将我嫁给隔壁张屠户家的儿子。张屠户家有钱，他儿子生得膀大腰圆，是干活的一把好手。我若是嫁过去，一来不怕吃不上肉，二来做个正经老板娘，总比做个豆腐西施要好得多。可我不喜欢嫁给张屠户的儿子，因为我是个胆小的，不管他是猪血还是鸡血，总之瞧见血就害怕。大街东头有个秀才，不管风吹下雨，每日都要穿过长长的街来到我家买豆腐。我觉得他可能是对我有点意思，每次这样跟娘说，我娘都要啐上一口。什么对你有意思啊？老娘看他就是个穷酸样，买不起旁的，只好日日都吃豆腐。咱家做豆腐卖，不也是天天吃豆腐？难道咱家也穷酸？肉好吃，还是豆腐好吃？自然是豆腐。你傻呀你！即便如此，我还是很期待秀才来买豆腐。豆腐2文钱一块，我只收他1文，还送半碗豆浆，剩下1文，我请他教我写字。秀才教的第一个字是我被这个字吓昏了头。可是秀才说，我字都学不会，还怎么学做人呢？行吧，他说的有道理。就这样，我当天点着油灯写到3更，才勉勉强强写出能拿出手的我。秀才教我的第2个字是人，我高兴坏了。人字一撇一捺，竟然这样简单。秀才又说了，做人简单，难的是做我。好吧，他是秀才，他说什么都对。秀才日日都来，只在初一15不来。我问他初一15干嘛去了，他不说。总之，秀才要是考上状元探花就好了，以后他打马而过，就不会只是跟我打个对眼这么简单。我家甚至能打个招牌状元豆腐店，也说不清是哪一日，反正不是初一15。秀才没有来，我等了他很久，守在铺子里，一直等到宵禁。娘说他许是记错了日子。第2天，秀才还是没有来。一个人再怎么记错日子，也不可能记错2天。第3天，我用芭蕉叶包上3块豆腐，连半碗豆浆，穿过长长的街，到东头去，找到秀才家。秀才家空荡荡的，什么也没有。隔壁的说他已经死了。他已经怎么会死了？他是为了春风楼的如意姑娘跟人家公子哥打架的，被打死了。春风楼的如意姑娘是花魁，只在初一15挂牌接客。我听了眼泪直往心里流。原来老娘说的对，秀才日日都来买豆腐，真不是对我有意思，他就是穷酸。不仅穷酸，他还是个傻子。秀才瘦得像根麻杆，可不是被人一打就打死了吗？我把眼泪狠狠一抹，又跑到春风楼去。你一个不晓得哪里来的野丫头，竟然也学公子哥，店名要见花魁。如意姑娘正在里头接客，愿不愿意见你还另说，你且等着吧。我从天明等到天黑，脚都站麻了，才等到如意姑娘。她长得真好看呐，穿一身藕粉色衣裳，鬓边扎朵素白绢花，酥胸半掩，动起来的时候，一股兰香直往人鼻子里钻。我低头看看自己身上的粗布衫，如意长成这样，难怪秀才喜欢。想起秀才，我又觉得难过，吸一吸鼻子，我把手里的东西递过去。我是为秀才来的，秀才生前喜欢吃我家的豆腐，但他更喜欢你。这些东西本来是要送给秀才的，秀才死了没人要，连带半碗豆浆一起送给你吧，你且替他尝一尝。你要是喜欢，秀才泉下有知，想必也会很高兴。如意那双玉手染着胭脂色扣单，腕上缀着翡翠绿镯子，骤然被塞上一捧豆腐，脸上的表情五味杂陈。他张了张嘴，我心里难过，赶在他说话前跑了。在春风楼耽误这么半天，想在宵禁前回西巷，只有走小路，小路僻静无人。我借着月光一路小跑，碰巧撞见月光下一群黑衣人拿刀围着一个白衣服戴面具的人。白衣服的显然十分厉害，黑衣服的一拥而上，也没讨到便宜，他们打得死去活来。我躲在墙角后面晕了又晕，一个黑衣人被白衣服一脚踹飞出来，刚好飞到我脚边，从他身子下面流出血来，血水蜿蜒成一条小溪，流到我脚下，打湿了我的布鞋。我忍了又忍，没忍过去，眼了闭，昏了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我被人掐醒，只见打斗已经结束，黑衣人躺了一地，那个白衣服戴面具的被血染成了红衣服，正用剑撑着地，面无表情地看着我。带我离开。我看着他那身血淋淋的白衣，又想晕，一把剑横到了我的脖子上。你还想晕吗？我用指甲狠狠掐了大腿一把。不晕了。我提着3块白豆腐出门找秀才。到了晚上，领回家一个穿白衣服血淋淋的男人。阿娘打开门，
只瞧了一眼便想要尖叫，可是我已经忍身边这个血淋淋的人忍了半宿。骤然见到阿娘，率先忍不住，抢先一步晕在了阿娘怀里。再醒来的时候，已是天色大亮，铺子没开张，阿娘在院子里泡豆子。西厢房里躺着那个白衣服的人，哦，不是白衣服了，他换了一身阿爹的粗布裳，只是仍然戴着银面具。我跑去院子里问阿娘怎么回事。昨天你昏过去以后，那个人跟娘一起把你搬到床上。你说说，你还没嫁人，他一个陌生男人怎么能？可惜我完全抓错了重点。说什么啦？他叫什么名字？他有没有用剑威胁你啊？阿娘翻了老大一个白眼。没有，他的事儿咱娘俩知道的越少越好。你去看看他醒了没？醒了让他快走。我又跑到西厢房去。白衣裳，暂且先这么叫他吧。头底下枕着他那把剑，睡得正香。我瞧了一会儿，觉得没意思，从床底下翻出一本书来开始念。秀才教我的字不多，遇找不认识的字就用圈来代替。久而圈习之，不亦圈乎？有圈自圈方来，不亦乐乎？如此念了半刻钟，床上的人叹了一口气，终于忍不住道：你拿过来，我教你念。我把书往桌上一扣，欣喜道：白衣裳，你醒了。你这样念书，想不被吵醒很难。事实上，白衣裳根本走不了，他伤得不轻。若不是这样，他也不会要我搀着才能快速离开那条小路。问题是，他不走，我和娘住四方小院，怎么能藏下一个大活人？况且还是个男人，这个问题很好解决。白医生把他的剑又拔了出来，表示他虽然伤得很严重，但取个把条人命还是易如反掌。阿娘和我没话说了，只想着把这尊大佛赶紧治好，快快送走。金创药嘛，哪家哪户都备着点，缺的是止血药。说话间，白衣裳后背的伤又渗出血来，眼看我又要晕，阿娘一巴掌拍在我脑门上：你去本草堂找崔大夫要点止血的。好端端的，我怎么要止血药吗？你月事20天了还不干净！此话一出，空气骤然安静。良久，白衣裳咳了一声，我回过神来，脸上蹿得通红，一跺脚跑了。说他叫赵似水，我觉得这大概是个假名，毕竟你不能指望一个戴面具的人给你说他的真名吧。不管怎样，白衣裳总算有名有姓了。赵似水就这样在我家住下来，他的伤比他表面上看起来要严重得多。大多数时候他都在睡觉，我端个小板凳坐在他旁边，圈圈复圈圈。等他实在听不下去了，就扶着额头坐起来，再教我1、2个字。很快我们发现一个新问题，赵似水这个柱是白吃白住，我娘不干了。我们孤儿寡母2个弱女子，凭什么养你一个老爷们？你穿戴这么好，给个玉佩半指什么的，我们出去换点钱再给你养伤。赵似水说他身上这些东西都大有来头，随便一样拿出去，东西上午到的典当行，下午他的仇家就能杀到我们小院。不仅如此，赵似水还强烈要求让我们把他的那身血衣烧掉，再把他身上那些个玉佩扳指埋在院子里的树根下。这下相当于是躺在金山上要饭了。娘在院子里推石磨磨豆子的时候，时常用一种杀人般的凶狠目光盯着那树根，几乎要用目光将树根凿穿。阿娘心情不好，连带我干什么都要被骂，把豆腐弄碎了一小块要被骂，吃饭多吃了一口米要被骂，简直连呼吸都是错了。我琢磨着伤筋动骨100天，要是赵似水在我家住100天，我岂不是要连着被娘骂100天？这也太可怕了。天天喝豆浆不行，还是给他弄点骨头汤吧。好，快点，让他赶紧走。于是我把自己多年私藏下来的铜板尽数翻出来，开始每天去张屠户家给赵似水买骨头。我趴在床边看赵似水喝骨头汤，他每咽一口，我就在心里记上一笔：1个铜板，2个铜板，3个铜板。大概是我的目光太过灼灼，赵似水喝了几口喝不下去了。要不你也喝点儿？我猛点头。喝了几口，我也喝不下去了。你说咱俩在这里喝骨头汤，娘在院子里喝豆浆，是不是不太好？赵似水扶额，于是奇观出现了。我和娘2个弱女子养个拖油瓶，日子反而越过越敞亮，家里天天都喝骨头汤。半个月过去，我摸着肚子上新贴的2两肥膘，若有所思。娘说的果然不错，肉就是比豆腐好吃。天天喝骨头汤也带来一些新问题。之前秀才天天来我家铺子上买豆腐，我误以为秀才对我有意思，现在换我天天去张屠户家买肉，他儿子张大牛该以为我对他有意思了。今日去买铜骨，大牛哥多给了我2条骨髓。我端着碗食不知味，最后把碗放下，十分忧虑地朝赵似水说：我可能要嫁人了。赵似水夹豆腐的手一抖，一块豆腐掉在桌子上，我瞧了心疼，伸出筷子去捡起来吃掉了。你要嫁给谁？嫁给大牛哥。
大牛哥又是哪位？于是我开始从头给赵思水讲，我讲张屠户，讲秀才，讲春风楼的如意，讲我情窦初开又猝然死去的爱情。阿娘面前我没好意思哭，当着赵思水的面，我十分没出息的哭了。我趴在桌子上抽噎，几乎要哭晕过去。如意真就那么好看吗？是不是男人都喜欢那款的？情到浓时，我忘记了赵思水还有一把会杀人的剑，浑然把他当成了秀才。我十分大胆抓着他的领子，把自己凑到他眼睛前面去，哭道：你好好看看，我哪里不如如意了？你就是不识货！哭到最后，我想起如意穿的藕粉色纱裙，再看看自己的粗布衣，又提着赵思水耳朵骂：快点，你把我吃穷了，你给我藕粉色纱裙！隔天我买铜鼓回来，赵思水被子叠得整整齐齐，人却不在家。娘说一大早就不见人，大概是走了。我心下大喜，吃干饭的终于走了。我把赵思水用过的被子拿去井边洗，一边洗又觉得惆怅。赵思水花了我那么多铜板，我们不告而别，小没良心的。我回院子里没滋没味，念了一会儿书，有几个字不认识，好气。要是赵思水在就好了，他走了以后我去哪里问字？早知道就不该救他。我一边骂一边去院子里推石磨，娘在屋里大声骂：有病啊！大晚上推磨，让不让人睡觉？我朝石磨狠狠一踹，踹得我脚疼。有病就是有病，都怪赵思水，我看他才是有病。这样骂着，院门嘎吱一响，一个瘦长人影走进来，正是赵思水。他手上提着个包裹，我欢呼一声，抱着脚单腿跳过去。你回来了，不由叉着腰骂道：你还知道回来？赵思水道：不回来，怕你骂我有病。可不是，就是有病。我在心里又骂了他一阵，平复下心情，问：你去哪儿了？我去春风楼敲如意了。啊，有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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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气鼓鼓就要抱着腿往回跳，赵思水却朗声笑起来，他扭着我的双臂将我转回去，又把手里的包裹塞过来，顺手在我头上揉了一把。我去瞧如意了，秀才眼瞎啊。照我看，如意还没有你一半好看。你要的藕粉色纱裙，给你买回来了。我呆呆抱着怀里的包裹，只觉耳边轰然一响，那是我的心跳。喜欢的样子有1800种。从前我喜欢秀才，巴不得他天天来买豆腐。现在赵思水天天住在我们家，我又希望他不要总是出现在我面前。原因很简单，赵思水这样的人我把不住。他会用剑，他会杀人，他的一块玉佩或许能买下一条街。更重要的是，我连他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。我在心里面骂自己：林小小，你真是没出息，一条藕粉色纱裙就把你给收买了。我们家吃饭2条长凳，阿娘长得胖，她自己坐一条，我和赵思水坐一条。从前不觉得有什么，现在坐在赵思水旁边，总感觉是他是捆柴火，碰不得，一碰就烫人。我端着碗凑到娘那边，娘擦着汗：别碍着我。那我去哪儿？我偷瞄一眼赵思水，端着我的小饭碗，不情不愿坐到门槛上吃饭。娘用筷子敲敲碗：林小小，你干什么跑那么远？我磨磨蹭蹭走到赵思水旁边坐下，隔他老远，半个屁股都悬在外边。赵思水什么也没说，他不动声色吃完一碗饭，又不动声色站起来盛汤，啪一声，留下我原地摔个大马哈。赵思水，你故意的！赵思水弯腰一把拉起我，语气里的关切满满当当。怎么如此不小心？唉，我都没注意到，你竟然坐得那么远。乔乔，都是我的错，你快坐过来些。天底下怎么会有这么讨厌的人啊！如果不是他嘴角掀起个压不下去的弧度，我就信他是真关心我了。我打开书，赵思水坐在旁边悠哉悠哉地喝茶，浑身上下写满了我在这里，快来问我。谁要问他？我恶狠狠剜他一眼，合上书，跑到院子里绿豆渣去了。家里面到处都是赵思水，西厢房里是他，灶房里是他，院子里还是他，只有铺子里没有他。我只好每天从早到晚都待在铺子里面。我卖豆腐，我卖豆腐，我卖豆腐，我一天到晚都在卖豆腐。我真是讨厌死赵思水了。一碗骨头汤重重撂到桌子上，掀起波浪，洒出来半碗。赵思水疑惑地抬头看我，看什么看？爱吃不吃？
我是哪里惹到你了吗？哼，你说呢？王大娘家要嫁女儿，邀请我娘去吃酒。王大娘跟我娘自小相识，又是前后脚嫁的人，两个人比了半辈子。虽然我不知道有什么好比的，但是只要是跟王大娘有关的事，我娘总是如同喝了鸡血一般的有劲。就比如线下，我娘看我就觉得眼睛不是眼睛，嘴不是嘴。人家王春花都要嫁姑娘了，你看看你，听说他家姑爷在衙门里当差，你一天到晚路过衙门多少次，怎么没有给我领回来个当差的姑爷？我不是，我没有，我一天到晚都在家里面卖豆腐。你穿的这是什么？一点女人样没有。你去吃酒就不能打扮给娘争争脸面？我又不是新娘子，为什么要打扮？况且我扎个裤脚还不是为了方便推磨。正这般想着，就听见娘说，你不是新买了条裙子吗？你就穿那个去。哼，我陶冬梅生的姑娘就是比王春花生的好看。不是我买的，是赵。我刚开了个头，就被娘从后面推了一把，赶紧去给我换一裳。藕粉色纱裙果然好看，但因为是赵似水买的，我穿在身上哪哪都不得劲。老娘才不管我得不得劲。一群大婶围着我叽叽喳喳叽叽，老娘高谈阔论，左干一杯右敬一杯，快活得像个老鸨。太阳从西边落下去，我搀着喝高了的老娘，提着吃剩打包的一条鱼，深一脚浅一脚往家走。小小，我转回去是张大牛，大牛哥挠挠头，眼睛直往我身上瞄。嘿嘿，是你和陶婶啊，我远远看着都没敢认。小小，你今天打扮得真好看。看见张大牛，老娘立马不醉了，找了个借口把我推给他，一溜烟走了。大牛哥嘿嘿两声，搓搓手，我也嘿嘿两声，搓搓手。小小，你今天真好看。我知道，你已经说过一遍了。大牛哥一直把我送到家门口，紧紧拽着我那半条鱼，嘿嘿来嘿嘿去，就是不说走。要不进去喝口水。好啊。大牛哥答得飞快，眼看院门就要被他推开，我突然想起，坏了，家里还藏着个赵似水呢。壶开水到你家去。总算把张大牛打发走了。吓死我了！赵似水，你有病吗？站门口不出声。你躲我，还穿我送你的衣裳，出去和张大牛逛街。他这是生气了吗？你说话。你吃鱼吗？我特意给你带回来的。今天怎么没有骨头汤？你没去买肉吗？喝什么骨头汤？喝2壶开水就好了。对娘，你帮我烧上2壶水，我待会儿送去大牛哥家。赵似水猛地站起来盛饭，我猛地摔在地上。赵似水蹲下来想拉我，我拍开他的手。半夜我从梦中饿醒，摸一摸饿扁的肚子，大骂一句：赵似水混蛋！认命的起床去灶房找找有没有剩菜。院子里伸手不见五指，唯有一星灯火让人心安。一星灯火，那是赵似水的屋子。大半夜不睡觉做什么？我蹑手蹑脚摸过去，躲在墙根下，偷偷扒着赵似水的门缝。赵似水背对我站着，一个黑衣人跪在地上，正同赵似水说着什么。主子交代的事情，属下都已经办妥。是谁？放开他！吓到了吗？不怕，没事了。我刚觉得赵似水是个好人，就见他把我放在床上，然后一掀衣袍，拍拍屁股走了。赵似水就这么走了，哥哥差点杀掉我！王八蛋的赵似水，白眼狼的赵似水，你真是太气人了！我再也不想理你了。你哭什么？脖子都红肿了。我刚刚去给你煮了个鸡蛋。滚！你个王八蛋！我再也不想看见你了。这个不可以。为什么不可以？第一次见面你就用剑威胁我，你还故意让我摔跤，你不让我吃饭，你甚至还想杀我。因为我舍不得你。还有，我没有让你不吃饭。赵似水，你去给我倒点水。开水吗？几壶？
你没完了是吧？林小小，能遇见你真好。能遇见你真好，我轻而易举地原谅了赵似水，日子重归平淡。可我知道赵似水大概要走了，他的伤在肉眼可见的变好。我帮他换药，揭下纱布，后背已经长出粉色的新肉。我要走了。什么时候？明天一早。陶婶，院子里埋的那枚玉佩作为信物，每个月可在汇通钱庄换50两银子。叨扰数日，在下不胜感激。50两银子，我和娘1年都用不完。而赵似水说的是每个月50两，我救了赵似水一条命，换来一辈子荣华富贵。跟我走。你留下来吗？赵似水没说话，轻轻拍拍我的脑袋。我想这约摸就叫做相忘于江湖吧。夜里我翻来覆去睡不着，索性搬了把椅子到院子里去纳凉。天上的星星真多啊，1颗2颗3、4、5、6、7、8颗，就像赵似水住在我家1天2天3、4、5、6、7、8天。有病，真是有病！林小小，我有病。他怎么比如意还好看？赵似水，你真该去春风楼挂牌。行啊，初一15，你来看我吗？小小，秀才被人打死了，你想给他伸冤吗？自然是想的，可打死他的是家公子。一律杀人偿命，这事交给我来做。我忽然意识到，坐在我身边的这个人，已经不是同我一起抢骨头汤喝的赵似水了，他是月下握镜杀人的白衣裳。你到底叫什么名字？他忽然来了兴致，折下一截树枝，从背后圈起我的手。下面4点水，念着小小，我的名字叫做沈兆。沈兆走了，一走就是大半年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立皇二子沈兆为太子，则崔清泉之女崔西瑶为太子妃。户部侍郎为祸之子为良，当街杀人，判处斩立决。赵似水是沈兆，沈兆是太子，赵似水是太子，赵似水要娶老婆了。我不知道该去哪里了，兜兜转转又来到春风楼。今天如意的装扮很是素雅，我在为他扶丧。是秀才吗？说起来也许你不信，我并不认识他。他每逢初一15都来看你。我貌美又有才名，初一15来看我的人一直很多。那秀才不是白死了吗？那天在房间里，我正被韦公子为难，年力支撑时，他突然有事摔门而走了。第2天我才晓得出人命了。你瞧，有个人为我死了，我连他姓甚名谁都不知道。一直到那天你来找我，我才晓得为我死的是个秀才。我原以为戏子无情，可没想到原来是这么个故事。这个世道不好，你想出去吗？我恕你出去。第2天，我把那块玉佩拿到汇通钱庄，玉佩当给你了，换1800两，一次结清。掌柜的手顿在算盘上，抬起头看我，面上看着挺像那么回事，可只有我晓得，其实我心里没底得很。1800两，怎么看也不是小数目。幸而掌柜接过玉佩，对着光照照，没再说什么，利落的一挥手，去取银票来。我揣着1800两银票回家，一路形同做贼，一直等到天黑了，才敢从枕头底下翻出来，借着油灯细细的看。别再数了，你都数了8遍了。嘘，我是赵似水。你怎么来了？我给你的玉佩半年没用过，一用就是1800两，我能不知道吗？我打算把如意赎出来。为什么？我觉得她很可怜，而且我想和她做朋友。上次你不是这么说的。女人的事情你少管。你知道我有多忙，怕你有事，特意来看你。天底下也只有你敢这样同我说话。我骤然想起来，眼前这人已经贵为太子，还要娶媳妇了。还没有恭喜你，双喜临门。
闻言，赵思火热而起。与此同时，房门猛地被推开，我娘大叫一声：“是哪个采花贼？”命数这种东西，起承转合，总是这般神奇。我们3个居然还能有一日坐在一起围炉煮茶。你如今在哪里谋生？我如今在衙门里当差。陶慎平日里瞧你就有出息，当的什么差呢？一点小差事罢了。可有婚配？家中兄弟几个？双亲可还健在？娘，你问他这些干什么？再问问怎么了？人家都没有不高兴，你不高兴什么？陶审既然想问，在下自然样样都要说的。家中双亲健在，兄弟3个，我排第2。至于婚配吗？暂时还没有。好一句暂无婚配。我心中长叹，到院子里的石阶上坐下。赵似水走后这半年，张大牛对我热情依旧。我不再去买铜鼓，可他家上好的腰牌，总是一斤一斤往我家里送，搞得我都不敢路过他家。娘总催我，算算年纪，我也不小了，早该嫁人。可我不想嫁，我只要闭上眼睛，就会想起赵似水在沙地上教我写字。沈照的照，我写的比林小小的小还要好。不晓得过了多久，身边坐了个人，不用抬头也知道是赵似水。我知道你看到了告示，我父皇给我定了个太子妃。这婚事不是我自己挑的。皇子联姻，公主和亲，生在皇家，很多东西都是身不由己。为什么？我不会娶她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喜欢她。那你喜欢谁？我喜欢你。你喜欢我吗？不喜欢，不喜欢。我喜欢赵似水。我就是赵似水。你做沈照就不是赵似水了。能娶你，难道沈照就不能吗？沈照要娶我，他是太子，他怎么能娶我呢？你是想让我做个外室吗？我们家虽然穷，可我不做外室的。我说的是娶，你没听明白吗？我想你做我的妻子。琴棋书画我一样都不会，怎么配做你的妻子？皇宫里的规矩我一点不懂，你娶了我只会叫别人笑话你。皇宫里最不缺的就是懂规矩、会琴棋书画的人。有我在，没有人敢笑话你。我看过秀才的答卷，针砭时弊，入木3分，但他考不中，再来5回，他依旧考不中，因为他不是世家。当初刺杀我的也是世家。他们怎么敢？他们有什么不敢？士族横行，甚至左右皇权，推行新政，我是在避嫌。小小，我希望你能懂我。朝堂上的事我不懂，但是想扳倒世家，想一想又觉得很难，会很累吧。我拔起腿往灶房走。你去哪儿？熬骨头汤给你喝。我上次夜里回家，领回来一个血淋淋的白衣服，这次夜里回家，领回来一个如花似玉的大姑娘。如意问我有没有心上人，我想起月光下的赵似水，红着耳朵说没有。小小，我真羡慕你，你长得这么好看，又有才气，我羡慕你还来不及。小小，去和你的心上人在一起吧。我的心上人，他是天上的风筝，只有一根线在我手里。春末，皇帝驾崩，沈照登基，推行新政，改科举。我不知道能帮到他什么，只好每日去兰香阁听读书人论道。有一人好坐角落，寡言，偶尔说几句，同沈照在我面前说的政见不谋而合。我坐到了他面前。姑娘要写家书。我是西厢卖豆腐的，我家的豆腐很便宜，只需1文钱，若是初一15还能免费送。大丈夫不吃节来之食，多谢姑娘美意。当即我就晓得自己做错了，只是想要后悔已经来不及。我同娘商量，想把赵似水每个月给的50两银子拿出来，再盘个铺子，专门给吃不起饭的读书人吃饭。娘同意了，我用芭蕉叶包上3块豆腐，去找顾青言。
先生，先别走。你说不吃节来之食，我给你道歉。如今我有个差事想雇你，你接不接？怎么，先生空有治世之才，一家小小的饭堂却治不下来？顾青言负气答应，我们的铺子就这样凑凑合合开下来。我娘拉着顾青言，又是那老三句：可有婚配？家中兄弟几个？双亲可还健在？意中人有一个的，只是还没去说亲。是哪家的姑娘？是个好人家的姑娘，等我明年高中就去娶她。夏日半梦半醒间，我恍然瞧见床边坐了个人，我冲他笑笑，他也冲我笑笑。我惊觉这个好像不是梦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你明天不上朝吗？上，看你睡会我就走。上来堂会吗？我们并未成亲，这与理不合。你是不是长胖了？谁胖了？你才胖了，有病！我可能真是有病，就喜欢被你骂。我竟然从这笑里瞧出2分寂寥来。他父王刚走，他即位，来不及悲伤，就要振奋精神与士族周旋，身边怕是连个说真心话的人都没有。我遇见了一个人，叫顾青言，很有才，以后朝堂上的事，他或许可以帮你。记下了。送走沈照，我分神注意着娘内屋的动静，却不妨院墙拐角处悄无声息立着一个人，是顾青言。来年春闱放榜，顾青言中了榜眼，我教他打马而过时，在我家豆腐店前多绕2圈。顾大人，如今金榜题名了，何时去娶你的意中人呀？不娶了。为何？我来得太迟。哎，你赴京赶考，人家等不了嫁人了，也是常有的事。你莫要急，我叫我娘替你留意。按年纪，我虚长你几岁？如今我想收你做义妹，你可愿意？顾青言做官做得很凶，1年到头都埋在卷宗里。你干嘛要这么拼命？我是个俗人，就想做大官。顾青言拼命，沈照也有意打压士族，2人一拍即合。不过1年，顾青言就官居4品，沈照推行新政，削弱士族势力。8月，沈照于行宫内中毒，生死不明，是什么意思？皇上中毒这件事被几个首辅大臣压下来了，这是我秘密得到的消息。我听说这位新帝推行新政，为咱们老百姓出头，心里很是钦佩。兄长，你能带我去看看他吗？你可有什么信物？那日，忽然看到了，晓得我和沈照的关系。我拿出沈照留下的玉佩。有了玉佩，那就好办了。顾青言计划让我假扮小太监随他入宫，我说我不去了，求他帮我把这块玉佩送到沈照身边。5天后，顾青言带来新消息，沈照醒了，他神情踌躇，我知他还有话讲。是崔氏女医不解带照料的。他们毕竟有婚约。你不生气吗？我不知他曾经许诺过你什么，但你继承我一句兄长，那兄长要劝你一句，他不是良人。我知道，总归他平安就好。这1年我18，已经算个老姑娘，我娘彻底绷不住了，抓起扫把追着我满院子跑。陶婶，便是春风楼里的老鸨，也没有你这样的。陶婶，消消气。消气？消什么气？小小不嫁人，你养她一辈子吗？好啊，养一辈子又有何妨？我心神俱掌，我觉得很久以来有什么东西一直被我忽视。不但小小，便是如意、陶婶，你们我都要养一辈子的。我在心里默默吐了自己一口，暗笑自己自作多情。顾青言这么个清高的，怎么会对我生情？1个月后，沈照来了。毒豆
都解了吗？怎么来了？我再不来，顾青言要养你一辈子了。我心头直跳，觉得有大事要发生。陶神，其实在下今天来，是来向你提亲的。在下早就爱慕小小，想娶她为妻，只是家中父亲突然去世，一时琐事太多，还请陶婶原谅。我不同意。为什么不同意？是啊，为什么不同意呢？这些年，我确实心里念着你，但我终究只是个卖豆腐的。入宫当皇后，听起来太远太远了。卖豆腐怎么了？我觉得卖豆腐很好。卖豆腐怎么了？我也觉得卖豆腐很好。什么入宫？豆腐怎么了？你们在说什么？阿娘，沈照是当今圣上。你瞧，我们俩身份地位差这么多，是阿娘听见都要晕倒的程度。我是赵似水，也是沈照。你说你走不上去，我愿意下来接你。我往下走99步，你为什么就不愿意往上走1步呢？我确实喜欢你，可你是皇帝，我们俩的情爱与这天下比，终究是太小了。我们或许终有一天要成亲，但总归不是现在。僵持片刻，沈照又掏出那块玉佩递给我。你先安顿好陶神，至于我们的事，以后再慢慢谈。天蒙蒙亮，我留下书信，背上行囊，一路南下。我见过流民，见过士族旁支欺压百姓，见过郊外的黑店，见过田里的庄稼汉，见过莲池里的渔歌女。又是3年，我最后停在江南。路边的柳树抽出新芽，我租了个院子，叫村里没条件的姑娘们认字。我教那些女孩，第一个字是我。小小姐姐，这个字也太难。不会写我，怎么做人呢？村里有个猎户，说是感激我教他侄女认字，每至年节就要提上东西来我家。一巧节，我望着他提来的2只大雁。其实我已经嫁过人了。我这么个年纪，可不是嫁过人了吗？我那夫君名叫赵似水，我给他生了1儿1女，最近我同他吵架，才从家里面跑出来的。这家最后还是反了，宫里发生兵变，回京做起，哪无收拾行囊，准备北上回京。一路听说顾青言不知怎样，甚至立了军功，他又升官了，如今是从2品。至于沈照，世家作乱，他同崔氏女的婚约自然而然取消。先帝登基6年未娶，急坏了朝廷的一帮老头子，以致离京最后一个驿站，我风尘仆仆歇下去，只不过半个时辰，便被隆隆的马蹄声叫醒。沈照踉跄着扑上前来，急切地抓着我肩膀，似乎怕我飞走。我们说再谈谈，你为什么一走好几年，连封信也没有？往后看，顾青言着紫袍，阿娘和如意坐在小轿上，后面有皇家护卫若干。大半夜不睡觉，真是有病。你送我2只大雁，我就坐下来，跟你慢慢谈。谈多久呢？或许是一辈子。